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 Teacher Abel。那今天这节课我们学习第11课，别忘了把空调关了那我们来看到warm up 部分Don't forget to turn off the air conditioner 那首先是 warm up 部分热身部分。给下面的词语选择对应的图片。那首先这个呢是什么？词典，vocabulary， right？vocabulary dictionary。B， 筷子chopsticks， 筷子。大家会用中国的筷子吗？D， 空调这个是空调 ，air conditioner， 空调，第四个呢是 subway， 地铁，地铁很方便，是吧？灯灯，这个灯C， 瓶子瓶子，一个瓶子酒瓶 beer 喝啤酒OK 然后看到 warm up 的第二个，看图，说说他们在做什么。那第一张图呢？第一张图是什么？关灯 turn off 关灯。这个呢？这个 R 呢叫什么？这是空调 air conditioner， 空调，关空调。OK， look at the drain， 这个是什么？洗衣服，这个是洗衣机洗衣服。这个呢是在图书馆 library， 然后再还书还书，把书还回去还书。那还有什么借书借出来，借书回家看，把书还回去。OK it's the warm up。我们来看到text 部分首先我们来看到生词 new words 生词，图书馆 library 来借借是 borrow to lend， 还呢是 return right？ 词典呢是dictionary， 灯light 和 lamp。我们来看到这个 text dialogue 小明和同学，我先走了 in the classroom， 在教室我先走了，你去哪儿？我去图书馆借本书帮我把这本词典还了吧。这个是请求 request model particle情绪助词，语气词这个是好，等一会儿你离开教室的时候，记得把灯关了。记得把灯关了。等会儿你离开教室的时候好的，放心吧。Is the text one? We look at the in the conference room， 在会议室conference room， 会议meeting 或 conference 结束to finish to end， 忘记forget 别忘记don't forget， 空调 air conditioner， 关 turn off for close， 地铁 subway。OK， 我们来看到对话。会议结束后 ，after the end of the conference， 别忘记把空调关了。好的，王经理2点左右 about 2 o'clock 来了个电话。
他已经到北京了。是的，他正坐地铁来我们公司呢。等他到了就告诉我。啊啊，等他到了就告诉我。这个是 text two 啊，然后 in the living room 在客厅 living room，我们来看到生词双 pair， 筷子一双筷子啊，筷子是成双的 pair， 筷子啊 chopsticks 啤酒 beer 啤酒瓶 bottle right， 口 mouthful 喝了一口啤酒，口瓶子啊 bottle。那我们来看到这 dialogue 妈妈和儿子的对话来，还差一双筷子，你去拿一下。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菜呢？今天是你爸爸的生日。真的吗？我把爸爸的生日忘了。那我们今天喝点儿啤酒吧。医生说你爸爸一口酒mouthful 都不能喝，这个是 magic word 来，一口酒都不能喝。别让他看见酒瓶子啊，不然他就想喝了，对不对？这个是OK。我们来看到第4篇课文生词部分 new words， 笔记本也是电脑notebook laptop laptop， 电子邮件email， 习惯 to be used 或者是 hobby 我们来看到这篇课文，这个笔记本电脑，这意思，我去年买的时候要5000块钱左右，现在呢便宜多了。现在便宜多了，我想把这个电脑卖掉，再买一个更好的。现在我每天起床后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打开电脑看电子邮件。我已经很少写信，也很少用笔写字，已经习惯用电脑来工作和来学习和工作了。哪一天突然没有了电脑，我们怎么办呢？我们越来越离不开电脑了。Teacher Able 呢，calligraphy 也不好了，就很少写字都用电脑用键盘 keyboard，right？ 还挺想写字的大家汉字呢也要多写多写对你们有帮助会更容易记得住 ，OK？I'm DJ Able. Next, we will learn the part of North. Okay? See you. Bye bye.